大家好，我是农民小甜甜，今天又来蹭饭了。好，你们干嘛了？这能说呀？这是？买了个新空调，爸。好，哪会儿买的呀？两人送过来寄黄文了。上，这么舒服啊？几钱啊？这个钱3啊？钱3。也不贵哈。哦，当然那时候光智能不值。你要光智能1300-15便宜。智能就是夏天买的。价钱。还行，俩孩子还拿不着呢。因为是咱孩，这头6万，你们自己买了。好，这能来帅了。我早上不安，我今年怎么想起拿来？你想想，热，那天闷热的，超乎你。打跑了这棵树，打跑了这棵树，这比下热。跑了出来过，在这不要跑。可不是。头年呀。跑这个树可凉。屋里凉快了，开始跑了。这群孩子，你说天天打，到你有我那打过死。天天吵哭的，你看我吵哭，吵一打。而且跳舞的是在吵哭，吵哭了。找这个他们两个人哭的。我家老二整天就在这玩，哄都哄不住，可厉害了。他为了叫你不热，给你买了个空调。好。哎，不天了。来。我说他天天在这住着，俺俩孩子了，这个钱该我掏。你掏什么你？给你转过去，这钱别，别掏，装了我也不收。你钱省上。不，你别给我装了我也不收。给你就拿着吧，还装也不收。装了俺买的就俺买的呢。小人装爸爸到家还带你水喝尿你就这什么强项啊？啊，门票带俺吃，门也没空调，你是回上也吹不得了。吹俺这里北电带你吹省电，哎。给装过去了啊！这回是大家都说我很抠，确实是很抠，很少给我岳父买东西。哎呀，装了俺也不是。然后给岳父转过去，主要是我岳父为了孩子们嘛，都在家，今年都在家嘛。死，一来了都死，窜了。把他们折腾不轻，尤其我家这个老二特调皮。可厉害！你收了吧？哦，我不是，这个钱我掏，你给我收。他儿子怎么跟你还像呢？你干嘛呢？老叫你给俺的，搞紧俺的。你干嘛呀？这个？要看看。收了吧？我不收，不收。你这俩小子，我只能这个。哎呀，俩小子这个钱也顶好使。好顶大事，儿子给俺。基本一点儿不顶事儿，你儿有一点儿不顶事儿，你慢慢多了就顶事儿了。这钱儿就咱们跟着买的去，一个卖地儿，俩卖地儿，慢慢成一大堆的买的，没面。给你拿了干嘛？我买了空调。这小裙子挺短啊，好看。给你拉好。你拉好就放这儿去。老了，来拿这看。在啥买的他知道1300。还有个遥控器。对，哎，谁掏也没事都掏。你爸爸也掏起了，一分就你俩小子给一个孙子，俩小子，反正这个味儿。反正你拿往大里，你也不能老抠着，净抠。也不是抠，压力大的，所以你俩小子。发出来吧。他说一说他洗洗，他说你那个嘴，你都看你说洗洗那个嘴，你是听不常说，想说的他呀，那个嘴。想想到哪个说我的？撇那个嘴，撇到二嘎肠子，撇把那嘴撇起来。是吧，小子？是吧？哎，就吃回来回来了。那也不啥也不带差的。不多的话，杆儿不说知道。不是说俺都不要儿子儿吹了，儿子俺就不能吹了，嫌忒厉害。不要撕这个啊，撕了也超不来。不是说。咱们坐着。然后现在新空调一到位，就在那安上。我们是真是天天在这蹭，我岳父从来要蹭，哪有蹭来着？从来不说让我买，一买东西就给我们急。你都不说干活的，干活应该。一买东西就给我们急，让我们少花钱，就说有俩儿子嘛，这了那了，真是对我们非常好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多谢大家观看、转发和评论。